我们在家养护无花果最容易出现的问题就是这种斑点。出现这种斑点，我们方法处理不对，或者是处理的不及时，它就会快速的传染，导致这些叶片慢慢的就会枯萎凋落。所以我们想要快速的控制它，最简单有效方法就是给它使用这种苯甲比唑酯杀菌药。苯甲比唑酯它是属于广谱杀菌药，对于这些常见的叶片斑点有着很好的效果，而且呢它使用起来非常的简单方便。它专门为家庭设置，它是这种胶囊型的，我们只需要每次用一粒胶囊打开兑水500毫升，给它喷洒叶片就可以了，连续给它喷洒3到5次，然后5到7天喷洒一次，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有效控制住这些斑点不再传染到新叶片。那么为了避免这种问题的发生，平时大家一定要做好防护工作，因为无花果是非常容易出现这种问题的。那么作为预防的话呢，我们只需要1个月给它喷洒一次就可以了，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很好的预防，不要给它出现这种斑点。如果出现这种斑点，我们处理起来可能就会麻烦一点，时间会长一点，而且有些花友处理方法不对还没有效果，就导致我们的无花果长势不好，挂不了果。好了，这就是无花果常见的一些问题，该怎么预防，怎么处理，我们下期见。